铁城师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。那请各位前贤先检查自己的麦克风是否关闭。好，谢谢。公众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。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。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就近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公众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周圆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圆显化在谷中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圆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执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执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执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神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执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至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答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逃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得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
方天